每次都是我们当鬼，我们不要跟他当朋友了。你们在这里呀？哎，我们来玩抓鬼好不好啊？我才不要呢！哼，我也不要跟梦梦玩。为什么大家都不跟我玩啊？哎，你们不要这样嘛，大家都是好朋友啊。我要抓人喽！有话要说清楚，才不会失去好朋友哦。